这个球杆抬住手，不要用右手，不行。这个就用你的肩膀，我打过去，肩膀要转。但是你转的时候，这个是现在腰全直起来了，这个一定要保持你的角度。啊，之后呢，保持角度之后呢，你用右脚，现在是你感觉到你的在右手是吧？对对对。现在你穿，你穿后面，然后右脚抬起来，不要太紧，这么抬。啊，紧张的应该是啊，肩不紧，手不紧，应该是这个。他这个是就因为你产生了扭力，上杆的时候产生扭力，知道吧？对对对对，应该是这个。